小伙伴们，感谢你们的一路陪伴与支持。今天继续来和学姐帮助我们的小粉粉。今天从评论区中抓的这个小伙伴啊，他说自己想要一个月享卡，但是小伙伴们，我发现他的皮肤有7个，其实我是不想盘的，可是学姐说既然他是你的小粉粉，那就帮帮他吧。那么好吧，其实我做这件事情的初衷呢，是想帮助那些没有皮肤的小伙伴，帮他们获得一个永久的皮肤，可以让他们好好的玩游戏。我发现这个小伙伴的月享卡只有1级，真的好低呀。月享卡是非常不错的，80级还有一个号手尼普，那么就帮他盘一个吧，看我的魔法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看，我已经帮他把月享卡解锁了，就是这样。看看，我们再帮他领一下，1级可以领一个号手尼普塔，已经帮他获得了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去看一下仓库有没有到。我发现他现在的皮肤共计是有8个皮肤，也非常感谢各位小伙伴的一路陪伴与支持。小伙伴们，记得帮鸽子点个关注，点个赞。我是那个经常帮助小粉粉们盘皮肤、找朋友的鸽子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